大家晚安，辛苦了，你们辛苦了，哎呦，阿叶辛苦了，下周还有握手会，没错，谢谢我玉子的小号角，公演辛苦了，大家辛苦了，毕业快乐，毕业快乐是毕业之后再说吗？还是确定可以毕业的时候再用？我想哭怎么办？不要哭啦！吃饱了吗？我吃今天11点的时候拿到的便当，还没毕业快乐吧？各位辛苦了，毕业快乐，谢谢妮妮晚安。还有不能确定毕业的情况吗？只是准备要毕业，对。美君晚安，辛苦了，谢谢。还有大眼皮，不知道从什么事情跟什么事要跟应该要怎么讲？不知道要从哪里讲比较好。排一下大眼皮就不一定了吧？公演吗？这是真的太多事情了。公演也可以聊，猜拳大会也可以聊，我们毕业的事情可以聊。怎么办？季爷晚安，我真的真的真的好不舍。我也是啊。等我一下哈，我知道呀。还有下周握手会也可以，是没错啦。第一天公演猜拳，第二天公演毕业，公演猜拳不可能不哭的啦。对啊，刚刚计划都不对了。我问一下。T 组公演结束了吗？应该结束了哈。晚场没哭，真假的？卢卡，祝你毕业快乐！以后想做什么？这个等等再聊。日期想超久，真假的？结束了，刚结束了9点。他们三个日期生都没哭吗？あなたが出演した服はもう買えないわ。いや、わかんない。もう。他们一直搞笑，欢乐的宣言，真的假的？哎呀！卢卡知道日期毕业的事情吗？当然知道啊，不是只有知道自己的日期生谁要毕业我都知道。想想晚场是哪三个人好像不愉快，然后小金想故意直被闹。按照他们的个性，大概不会哭。他们投稿一直即兴发挥。应该不会跟去年一样，大家都最后才知道吧？不会，没有，因为一期生人太多，所以好像有些人没有特别跟其他人讲的样子。但我们都会，二期的话，我们都会说，就是应该不会跟去年的。小青快哭了，完了自己哭，等一下哈。阿丽也看得很开心的样子，这种影片只有你哭，抱抱你，晚安，卢卡特的晚安。关于晚安，没关系，我也哭了。小琴要讲话，完成的日期一直查，他对日期应该大家都知道吧？こんばんは、卢卡讲，こんばんは。等一下哦，克里斯晚安，米酒晚安。大家晚安，建成晚安。看一下会有二期演唱会吗？不知道，什么都不知道。翠晚安，等我一下。Steven 晚安。换讲的那个饮水机太大声了。然后我发现我现在穿睡裤，有些还不能说吗？是真的不知道。会有九段握手会吗？正常来说会。谢谢不止一咪咪的爱，爱情应该算是个人的吧？可以继续用吗？如果换名字就可以，改名成功就可以，应该是。卢卡晚安，今天下午失态，但我看到你哭很感动。听说你要毕业，对，没错。希望有想要看属于你们的演唱会，我也很想要。好舍不得卢卡毕业，好期待第九单单曲新制服。对，波达晚安，改名地 again，
什么 Luca 要毕业了吗？你不是也来跟我演吗 ？M 先生应该哭很惨，因为他看待我才哭，改名速度就看运气。对，因为二期生有勾勾的，好像只有三个人，就可能只有那三个比较难改，其他应该很好改。公司不办，没有就来机制吧。如果公司真的不办的话，我们可能真的要拜托你们。对，我们就是借场地，然后就自己办。对呀、啊，我要迈向新的人生的历程牌。你毕业了，你还会来台湾吗？我不一定会回去日本，其实我还在想，因为什么都还没决定，所以我真的说实话很害怕。嗯，现在可以先申请改名吗？现在应该还不行。碰巧要毕业，今天来好多前程员，玩起来应该比较毒。哎呦，所以可以先讨论很重要的事吧。那个水手服该哦，对，没错，水手服我一定要发。自己办门票便宜多了。不讲，不管怎样都一定会很好的。嗯，未来我讲，应该都还没规划吧？对，我在公演就是结束的时候也说未来还没规划。没有。不讲，不讲，这个是最优势的哟。哎，不讲，我要毕业。不讲。哎呦，他们三个没哭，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讲。当然，我也可以走搞笑路线，但是我们两个人没办法。我跟安安的个性应该是没办法。如果感觉我都忘了在说什么，为什么？小心再度失去室友，对，气氛超欢乐。不过先跟露卡道歉，其实今天接到消息我还好，他有点太理智。你说谁？其他二级生吗？每个人的个性又不同，没关系。露卡的纠结要搞笑还是哭？他们三个越讲越嗨，连后面的成员都没哭。你毕业了，我跟粉丝们很想哭。毕竟早就有心理准备很久了，空虚图一样没赶上高铁。其实你昨天宣布选拔哭那么惨，就犹豫感。我自己真的没想到啊！通常之前发表都是我们都会知道的情况下才会发表嘛。哎，之前我忘记之前都是怎么公告，但是这次是真的是我跟就是成员跟粉丝什么都不知道的情况下一起看影片，那个影片，对。看到 Luca 边讲感言的时候边抖，真的好笑。哦，对呀、啊，我也没想到我手在抖。只有小晴一直不能讲话，急到快哭了。二期全部都毕业也不意外。嗯，那就到时候再看看吧，我不知道哎。阿丽跟玲玲会留下来吗？小慧居然没哭。三年前我就有准备了，我反而是一直都知道，但听到会还是很难过。嗯，我也是。我本来还以为至少娜娜会哭，失望了。このタイミングで公演を見に来てよかった。いや本当ですよ、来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这次是真的一起知道，因为三个人站出来，林一也超热闹，站出来。不要一直说九蛋选拔，我又没去负责选，耳朵很痒。好意晚安，爱卢卡，我也是。我要澄清，他原本已经超过一次，你已经超过一次人类了，但健身又不行。谢谢谁送我啾啾你，我真的在演。咦，那是八单公布的方式比较神奇。对呀、啊，八单跟九单都不一样。昨天错过九单发表，幸好今天没错过。嗯，对，很开心你们有来。对呀、啊，大家其实昨天很多人哭，所以我看到今天早上大家都水肿，
很多人就是眼睛肿起来。晚餐吃了，就吃中午的便当。九代明年了吧？我不知道，我不知道。玉泽晚安。谢谢翠的啾啾你啊、哦！谢谢翠，原来是翠送我的，谢谢。嗯，而且那有，昨天比起哭更多的是，别说了啦。你是说九蛋还是九蛋？志祥晚安，往好处想，九蛋应该不会再塞，不一定哦，我不知道哎。难道我的人设不像是这样的人吗？公演只能去一天，选了果果毕业公演，没想到今天这么精彩。对呀，啊，谢谢我智商的香槟，更多的复杂的心情。哎呀，真的是，王姐，刘赛瑶，刘赛瑶，你一直蹲在那里等我。我今天一回家就睡一下下，然后就吃饭，然后一直都没有理他，所以他现在有点生气。嗯。小戴一定冬天拍，我也不知道哎，希望是。先预测明年三月半九蛋握手会，有可能哦，有可能握手会应该真的是明年。卢卡又变瘦了吗？有吗？有吗？希望有。但这几天我水肿蛮严重的，三月不错，赢钱钱了。你变瘦好多，真的没有，真的其实没有。ご主人が大事な発表したって知ってるのかな、ポンちゃん。どうせ知らないだろうね。ポンちゃん知らないもんね。知らないもんね。あ、じゃんけんぽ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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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愛い。谢谢宋啾啾你。今天大才照觉得你腿看起来超细。啊，真的吗？好开心啊。我的小腿其实一直都蛮细的啊，谢谢你，你的粗粗呀啊！带两次太近了，没钱了。对，这次真的蛮快的，我也有点吓到。之前都是一年发一单，不然八单刚结束就卖九单，销量会下降很多。我也觉得啊，鉛筆と同じぐらい、そんなことないよ。長いポンちゃんも可愛い。今天的鱼缸琴键好漂亮，谢谢。重点不会被冲击，谢谢。很多强哥的搓搓泥，一定过年以后了。看一下。啊！难怪觉得这么好痛。唉，流血了，流血了。Oh my god！ 流血。哇，要不要先去旁边用一下？啊，好痛！没关系。発表は緊張した。え、めっちゃ緊張したやの。でもやる前からあ、あとで発表あってずっとなんか震えてた。我猜年后发售吧，刚好收割一波年终跟红包。ポンちゃん悪い。ひどいですね、ポンちゃん本当に。你也差太大力，还好吗？嗯，还可以。最後の挨拶を止めてのだからね。そうそうそう。いや考えたな、そのどのタイミングで言うかみたいな。そう。大体はその宣伝が終わってからじゃ最後にみたいな感じだったから。そう。もうなんかもう。このまま終わる感じで行った方がいいかな。ちょっとね、書道してみよう。我们讲的那十季吗？也想了蛮久的。原本就是打算全部宣传结束之后，就是我们突然讲话这样。如果决定多久了，两年还三年？不要问了，先去擦药。だからないのかと思った。そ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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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在考虑时间点吧。我们原本想要，想要猜拳大会的时候讲，
女はどき男は行き逆逆彼是决定五年了没意哦我从六月 等到现在嗯我相信我们二期生的粉丝就是对啊应该是从今年开始大家都有心理准备结果猜拳大会先公布九单选拔对我从六月等到现在猜拳大会感觉不太适合但如果我们决定猜拳大会就是宣布毕业的话搞不好就不会他们不会决定在这个时间点公布选拔名单嗯，我也是一直以为年终要宣布担心嗯，很担心哦。昨天宣布我真的会爆哭毕竟一期生毕业才过去不久而且早就预测会全面还不知道现在还有两个人我以为我准备好了但很明显我错我还以为刚刚阿弟会跳出来一起猜拳大会太欢乐不适合对后来我们是因为讲到这样卒業の日まだ全く決まってないですね猜拳大会宣布会盖掉猜拳网的关注度对这个也是一个原因然后我们想说搞不好二期大家都赢然后突然每个人就是那五个人都说我们要毕业好像也有点尴尬昨天宣布会那个巴鲁卡还好那个小慧的服装小慧的 MBTI 我真的快笑死尤其是那个跳那个饼干的那时候他没办法这样他就只能承认超好笑在表演都一直被他吸引走選抜仕事もあるからねいや本当にそれですよもう小慧参加宣布毕业一定很好笑啊对呀、我 ENFP 即将从 AKB48 TV 毕业真的会笑死啊那个服装他如果哭了还不能擦眼泪小慧感觉很累他休息在右侧席后面我跟朋友看到一直吓到快乐小狗毕业是我 ENFP 正在努力的用自己的赛车游戏看能不能用图章给你一个惊喜哎呦好痛昨天的猜拳大会真的很好玩对啊就开心心的玩可是说实话我看到最后有点想睡觉よく笑える衣装で来るいやそのつもりでいたんですけどあのなんか生あの写真を売るって聞いてあだったらもう自分の好きな格好しようと思ってそう笑わせるより自分の好きな格好を選びましたね很好吗有没有要可以猜可以啊不是可以应该是没有但就是 用这个擦擦擦就好 Luca 的主题是妈妈傻不是啦 Luca 不是明明一次吗大实话まだ全然実感わかないな そうね私も湧いてないわ你输了之后我就快睡着可惜 Luca 没赢但给小雨不错传承的感觉对呀、就顺其自然平常心昨天有多开心今天有多难过なるほど そうね我以为你的主题是酒店小姐不是是1920年复古歌手好吗感觉那套衣服很适合穿着唱歌对真的刚好侧席也看不到你愉快晚安慢秀雷敦对复古的性感你好像常常跟小雨一起出现好像有吗新春活动对啊那是他姐姐安排的那年代的歌手只有雷军认识好适合餐桌吧哦对对对对大概是那样谢谢谁送我啾啾你谢谢阿叶的啾啾你
我坐衣食，但是可以看到大家反应的位置。各位尊重一点好吗？那个卢卡妈妈桑之后，小酒吧开在哪里？我不是妈妈桑，原来是复古歌手。你下台后，我就没怎么看台上。一万圣节还可以穿的啊，我所谓穿的件。你跟小雨对肩的画面也蛮经典，雷军那时候在唱原曲之类的。昭和の面白いネタできますね，できますね。所以你之前说的亮亮短的是对，就是那件。但他没有很短，说实话，就是呢，我看 model 穿那件的时候看起来很短，但那是因为欧美的 model 的关系，他们可能有170以上，所以看起来很短。我穿的是最小的 M 号，但是就有一点长度，对。结果毕业后 Luca 就创业。其实也不是不行啊，两年短短，我在 M 排基本上跟看转播没什么两样。そうですね。積もる話は握手会でしようと思います。你身高比较高啊？你说他们吗？对呀、啊，我会支持你的，谢谢，谢谢你。我原本有修，我有修这里，是这边，这边它原本很长，所以后来又剪掉，然后重新缝。那假设你今天有资金，你会想做什么呢？我吗？会有钱的话吗？搞不好我继续当偶像。嗯，只要有你们的话，我还是会继续想要站在舞台上表演。嗯，不知道哎、欸，为什么踢足他们都没哭？虽然我也。我原本想说，我跟安原本说，我们应该是不会哭的。我们谁哭？二期生队友说，我们谁哭就那就是请饮料。啊！如果我在 T 组，搞不好我也不会哭。还以为卢卡会待到三十岁，嗯，也有想过啊。我也是，只要你还在，我就会一直陪伴你。谢谢。听说那几个的个性。他们也其实蛮感性的，对，一举手就哭了，对。但我说，我们说我们要毕业了的那时候的反应就是耶的那种，我怎么有一点听到耶的那种声音，还是我听错？那你要不要怪安安？没有，我其实我讲我钢铁流这样的时候真的有点想哭。抱歉，那我为什么你说耶白痴啊？但是晚场故意搞笑讲好久，不给我早点回家，听到反应不太对。其实我相信大家都不知道怎么反应的感觉，就是嗯，可能是因为大家都有多多少少有猜到，嗯，毕业后就是新的开始，也值得恭喜，嗯。对，新的开始。对，我跟安安都有准备纸条，怕我真的讲不出话。等等，这个昨天晚上写的，前几天我没有睡饱，所以说实话脑袋真的转不过来。就写的时候觉得写什么都不对的感觉，而且你们一开始出来看起来超开心，你说我们吗？还好吧。对啊，出去之后好多事情可以暂时用，准备很好啊，讲不出来的话那画面也会保留一辈子。佩蒂晚安。确实比起去年今年感觉更像送朋友继承的感觉，不怎么难过，那是因为我不是你的神推的关系吧。其实在早一年前多多少少会聊到毕业这个话题，嗯，可能就是一期生毕业之后大家都也有想到，因为我们二期跟一期生没有差很久，就是加入的时间。好久不见啊，妍妍，真的好久不见，晚安，谢谢送的玫瑰。哎呀，久等。对
对啊，所以想说，我相信二期生的粉丝应该大家都有心理准备吧，尤其是我的粉丝。对啊，你们只差一年左右一期生毕业，我们也可以预期。仓鼠一直给祖祖提词，准备三年了，其实也没有，没有没有准备，已经平常心看待了。昨天要选拔，还以为你我会留下来吗？这辈子大概是被问有没有哭最多的一天，笑死！但我看你是不是没哭？有准备，但还是不舍。可是听到你还是想继续表演，我就有动力了。好感动。还有人提前爆雷，提前爆雷谁呀？之前就很多人在说了，现在只是成真而已，完全没有意外。可是一级生也留下来很多，没想到瑞奇全走。对，那时候的老板跟现在的老板不一样，所以情况也不太一样。我的神经反应骨比较长，我也是，我以为上选拔代表你们都有去约，所以我真的没想到我这然会进。我看你的表情会太开心，只是没想到会走这么多，还没确定全部。一起升本人数就多，还有无惨全程低头离开，而且看到食神有到场就知道时间到了吧。食神是谁？但我觉得瑞奇真的遇到太多问题了，是真的蛮多。你毕业前一定要去公园看一次你。谢谢。目前确定下个月会有我，12月就不知道，但应该是有。然后明年就可能不会有，有可能。这个再跟公司讨论一下，对，九那还是会有你，对，没错，这个真的是意外，七八九连续选吧，我下个月可能有事，可是可能我从三年前就随时准备好毕业准备，一月没有了吗？可能没有，所以最后一场就还没确定，对，就真的不知道。就是也有可能公司叫我们多留一点时间，对，像是如果握手会，九蛋的握手会在明年的话呢，我可能就要参加，对，因为我进选拔嘛，所以都进选拔了，结果没参加握手会是有一点那个嘛，对呀，当然其实如果合约到了，自己开握手会也不是不行，说实话。但想说，好啦，九单都上了，那就好好参加最后的握手会，应该是这样。跟一期生一样的话，今年确实最后一年。不待到九单握手会之后吗？就是目前还不知道九单握手会是什么时候，就是看我们的合约，对，我们也不会把合约提早结束，对，顶多多留一点点，自己开握手会比较，如果真的只是想赚钱的话，当然是自己开，我们瑞奇生自己开比较好，但是想说，对啊，就九单有我嘛，然后就是不参加好像也有点奇怪，对，我觉得可以钱直接进你的口袋，我可以的。哎呦，自己办握手会，钱进你口袋，我也很开心。什么呢？我也想一下，卢卡没有找丽卡来吗？没有啊，他不是很忙吗？反正这段时间你可以慢慢想未来的。笑死！我现在开直播，突然我的国中同学突然传给我那个讯息说你是要毕业哦，这好好笑。怡真今天还去狗狗餐厅，
我就等他，我就等他，对啊，等他，直播结束再跟他说，消息真灵通，我的信你们今天没来公演的人，对，也可以讲一下。反正呢，一开始，不是反正，等你播中，录本人的消息那么灵通吗？对呀、啊，但是毕业的毕这个字，虽然日本没有，但应该是看的，对，看汉字应该就知道。会不会哭哭？就是我一开始说，我真的很感谢这五年陪伴我的粉丝们，还有很辛苦的工作人员，还有一起跟我一起努力的成员。悲しいのでなんか笑える発表にしたかった。いやなんかそれも違うかなと思って。二期自己办无所谓，然后还有比完立完结。然后就说至少我年走完全程，然后说因为有你们才有现在的我，对，对，然后说其实无论继续留在 TP 或是离开这熟悉的地方，对我来说都是很大的挑战，对，所以真的思考了很久，但最后就决定离开这个团体，然后迎接新的未来。还是好希望有日期取哦。对呀，很难过。卢卡最后一次直播的话题会唱杰克不要吗？为什么？考虑一下，考虑一下，也是要未来做准备嘛。对呀。然后我说，还是希望毕业以后会好好的，起码钱比较多这样。不知道，我说实话，我也不知道我毕业之后能不能找到好的工作。对，其实也不一定，不是毕业了就是可以过得很开心。对，现在谈到好多最后一次，人生路还很长，加油，谢谢。我真的忍不住，卢卡自己出毕业的。如果，对呀、啊，如果真的没有毕业单，二期生毕业单的话，因为这次选拔也不是二期生全员嘛，我们也可以就是找杰星帮我们作曲，然后自己拍 MV 什么的。卢卡一定是可以的，谢谢。还是想恭喜卢卡，至少大概都经历过了，还算完成。对呀、啊。然后我说，我23岁才加入 TP 嘛。对，然后加入之前真的没有任何的演艺经验，所以这个演艺圈对我来说很新鲜，但是就是有时候会觉得很残酷。对，摄影粉丝就当了一堆省成本，对，我们摄影就交给一家。导演就交给小慧，杰西现在要请成本的可能比较高，这边推荐天黑老师。对呀、啊，然后就这个世界觉得有时候会觉得很残酷嘛，所以我也经历了很多不甘心的时刻，但就是我还是很喜欢站在舞台，然后跟粉丝互动的感觉，然后。有你们我真的很快乐，也觉得很幸福很温暖，所以我才能走到现在，真的很谢谢你们。然后我后面说我毕业后未来目前真的还不确定，然后有可能会回去日本，然后也有可能继续留在台湾找别的工作，对，但就是因为目前什么都还没决定，所以真的很害怕。就是因为离开这个熟悉的地方嘛，就是
不管做什么都是从零开始的状态。嗯，好紧张哦。要先打开104吗？我有在看。嗯，但就是不管走什么方向，我还是会想要努力。对，就是这五年的经历会是我继续前进的力量。嗯，然后最后的最后说，剩下的时间也请多多指教。嗯，你好棒，只要你开开心心就好。谢谢，谢谢你把我们看得很重要。这种心情我也能体会，蔚然茫然的感觉。对呀、啊，嗯。要来一首再出发，请多多指教。IG 名字希望可以顺利的改名，但目前还不会改。没问题，请多指教，谢谢。这位晚安。偶尔本来，哎、欸，偶尔未来直播让粉丝帮忙添加人气，嗯，对呀、啊。哎、欸，我原本真的没有打算要哭，对。其实粉丝的气氛也有点，不是那种啊，你们不是每个粉丝都是啊，你们怎么会毕业啊的那种感觉，对，就是大部分的粉丝是有心理准备，然后有几位粉丝就算有心理准备，还是很难过那种感觉，嗯，但可能就是不是推我们的粉丝。就不觉得很惊讶吧，嗯，该怎么讲，因为大家都猜到，对，没错，有可能要投履历记得避开。好的，感谢卢卡把我带进可能一辈子都不会接触的圈子，我很开心。你当初是怎么关注到我们？是渔港基隆，等一下，碰巧昨天看一堆人哭，会有点被传染。等一下，我听到很可怕的声音。碰巧，你做了什么？碰巧，没事，对不起，是碰奖，他坐在行李箱，然后那个行李箱突然嘎啦嘎啦嘎啦动起来的声音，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再一次，再一次，哎，搞不好丽卡不知道我毕业这件事情，嗯，一样用烂直播吗？还是用别的？昨天看一堆人哭，我也有点被惨了。烂直播也想要继续用，但是听说丽卡就是毕业。离开这里之后，他好像有开几次直播，然后听说公司把后面的钱也全部都领了，所以我有点害怕。碰见玩什么我都没救，捷运直达说不定也是一个认识的机，不然就换个平台啊。对，我不是这个公司是。没看到，然后就只要有，就是他也可能不知道丽卡毕业后开用那个账号开，对，可能就是没有谈到这个。你自己用别的平台签起来可以自己拿比较多，反正就是呢，反正真的和烂的合约到了之后，我先在别的地方开一下，然后看到他。公司把我的钱全部都领了之后，再用这个账号开，然后跟一定要先跟公司说，就是我还是会继续用这个账号这件事情，对，先确保钱钱不会被领走的。对，就是一定要不要不确定的状态做了事情，对，做一些事。不然让开一个心脏呢？
开个心脏，可是这个特效都不能用，我会很舍不得。这人最后的初期很需要穿越资金，我在想，搞不好会开 Twitch 之类的。原来是想要特效，特效跟什么？就是这五年收集的东西全部都没有了，会觉得好可惜。嗯，对呀、啊，搞不好我也会加入啦啦队，然后那个啦啦队合作的直播平台，如果不是烂的话，我就不能用烂了。对，就是一定要用那个直播平台。对啊，就是要看。目前还不确定会不会用到这个账号，但是我自己是想要用。嗯，我也支持反正只能看到你就开心。嗯，所以目前还是会在台湾活动吗？什么都还没决定，但是如果真的在台湾找不到好工作的话，我一定会回去日本。对，嗯，就是要看随缘吗？你的房子找好了吗？房子吗？啊，还没。就是呢，九单宣传期，我不能不住这里，至少要，我至少想要待握手会结束吧。对，反正你可以慢慢想。嗯，啦啦队大都还是在这里吧，然后没在这大都也没有限制哪个平台。好，还有工作就能待在宿舍，对，这算是工作期间。对呀，其实也有可能我们毕业了但我还在宣传这种情况。对，就是有点像之前前辈一起生毕业的时候，虽然毕业公演已经结束，但是有些人有 Lively 吗？就是有各自的活动，这几率蛮高的。对，坐在这里很合理吧？大白宫哦，对呀、啊，其实好像毕业了就应该是没有月薪吧？我就跟一般的，不是一般，还没毕业的成员做一模一样的事情，想说这样会不会很辛苦？所以才赶快趁毕业前发单曲。不知道哎、欸，但是通常之前我们发表单曲的名单的时候，都是拍完 MV 后才公布啊、哦，但是上次好像不是，上次是先公开名单再公布，再拍 MV 然后公布的样子。嗯，但是这次就是我们九单成员真的不知道歌曲是什么样的，也不知道什么，对，什么都不知道。对，这次什么都没有吧，那要拖很久。嗯，就是所以我现在有心理准备。因为说什么毕业跟九单决定毕业虽然我们公布毕业是九单选拔公布了之后，但是我自己决定毕业不是昨天的事情，对，更久之前嘛。对啊，粉丝在猜或许是舞蹈灯，也有可能暴走族风吗？也搞不好，或是我们都扮男装。你们至少之前就有跟公司商谈过了吧？嗯，卢卡对。该怎么讲呢？就是搞不好我们这次真的是之前 Morning Musume 早安少女组有一个女生当 C 位，
然后那单是就那几个人唱歌的人扮男装，然后后面不会唱只会跳舞的人就是女生，这样女装，然后就是有点像宝塚卡包宝塚卡的感觉。嗯，我想说我来猜是不是这样，搞不好我们全部成员都是走很帅气男装路线。这是很多初选蛮厉害的， Sherry 肯定是美少女吧，如果男装感觉很帅，欸，有可能哦，这次一半的成员当男生，一半的成员当女生之类的。嗯，这样怎么选人？我以为都是唱歌跳舞练完练熟。嗯，对呀，我不知道哎，我真的不知道。嗯，就好久以前的父亲节升息，男装的话我就还好。Sherry 变成小弟弟，猜拳造型真的是扩展女生市场。Look 感觉两种风格都可以。M 先生先不要。然后有人因为加入坑哭死。Sherry 变成正太，有可能。日期生毕业之后重新洗牌。不一定，但是五期生应该会被分组。嗯。但现在分组有分组跟没分组好像没什么差。你看四期生很多人都是每一场都会到的那种。猜拳单会有 MV 吗？应该是没有。我猜是没有。就是好喜欢都没有了，你们觉得猜拳单会有吗？感觉应该是要分组的。其实四五期生几乎两边都在跳。嗯，我每一场都看到，一直在重新组歌。再说一次，重新组歌。他们可以直接填进去二期生的空缺，应该是三四期生往前补，然后四五期生学三期，五期生学四期生的位置，然后四期生学三期生的位置，这样四五期生机会变好多。嗯，其实不一定。当初哭的要死，后来发现没差，这样比较会唱歌的人变少了。哎，对啊，真的。哎，就是好喜欢，这班就是好喜欢。这已经很多人可以填了，但是我其实直接补空缺，还是再重新组歌。话说，卢卡猜拳第一场就输，我第一场赢了啊。我第一场出剪刀赢，然后第二场出石头输。对，你可以，欸，我可以，这个可以讲吧。强哥跟我说他推荐我出石头，所以我决定我第二场出石头，结果我输了，哭。Luca 这次选拔书报比较早出现，镜头应该会比较多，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出石头很容易输，没有，这次我们 MC 都说出剪刀，大家都是出剪刀输的。强哥的哭，对啊，如果强哥没有这样说的话，我搞不好不会出石头，因为我去年，不是去年，我第一次猜拳大会也是出石头输的。对，强哥是鲨鱼派来的卧底，应该好，有可能哦。是不是强哥都会跟鲨鱼说，卢卡前辈可能会出石头？猜拳几率，心理学真的石头输的几率最高，有可能。始终如一都是石头输，强哥推小雨，我心动了。原来强哥是心动战队，抓到了。原来是心理的，我不知道强哥是不是偷偷跟小雨说，但其实看强哥的那个推荐，我也
对，到时候要不要真的出那个，就是看自己嘛。对，一切都是我的操控。对，夏日他第二名的，好强哦！他一开始就是要猜最多的那个人，然后猜赢到最后也真的很厉害，你被他影响了。没有，我在想说，我第一拳出了剪刀，那第二拳我应该要改吗？可是我第一次猜拳刀，我两次都出石头，然后输了。想说那我不应该出剪刀，还是我应该要出啊？然后我就想很多，然后我突然想到，啊，对，强哥跟我说他推荐出石头，那我就出石头看看，结果我输了。他从一回战打上来很强，而且我不能，我们在后台我不能看小雨出了什么，可是小雨可以看我们出了什么，因为他第一站就有了，对，这就有点，对，我也没，我如果我第一，我看小雨第一次出了什么，我搞不好我会想的，对，但没关系，所以强哥在搞什么什么啊，没安排到五七生再会。你在后台没办法先观察对手自己，第二拳不适合，可是我那时候的目标是进八强，所以第二个赢，后面就没有太要求很大，所以对我来说最重要的就是第二场猜拳。卢卡，晚安安，好想你，好想你，好想你。猜拳大会有排行榜，有一到四是决定，然后五到八好像没有。力入るとグー出しやすいって言うけど、そうね、それは言われてますね。そうだから私ヘラヘラしてたんだけどね、グー出すときも。まあいいや。再次リンハラライズツーイヤンズ。听说，对，听说。博成晚安，只差一把蛮可惜的。对呀，但还好啦，嗯，就开心就好。但这样年龄是不是很少入卡？哦，有可能哦，有可能。但就没关系啊，年龄。搞不好我们二期生自己出年历，你自己出年历，对对对对。这次拳王是不是也都出钱啊？他也好像这样说。对啊，所以虽然今天 MP 转 MP 大家都说不能出剪刀会输，可是其实不一定，真的是运气。没关系，我等你自己出。年历有海女卢卡吗？有可能哦，二级三的年龄有快乐小狗吗？有可能 ENFP， 对，那我们搞不好一个一个当自己的 MBTI， 我当 ISFP， 我是 ISFJ， 拳王就是剪刀赢的，真的不能出石头，对啊，我目前出石头，我都是出石头输。那没关系啊，就看运气，这本来就是运气。感觉小慧那套已经回收掉了，扮成那个真的超好笑，欸，真的好好笑。我们在休息室真的笑了超久。剪刀跟不能平手的几率比较高，其实也不一定，真的是运气，真的是看情况看运气。但我觉得贞子也很厉害，他什么话都没讲，只会说呜呜。对呀，明年就靠他了。哎，其实明年也不一定有猜拳大会。嗯，明年应该没有。我们第一届的猜拳大会也是第一年，对不对？嗯，那搞不好是下一次是三年后，还是四年后？我以为推的人才是他，跳舞分不出前后啊。结果电视里面站出来超好笑。刚刚终于完成 mini 控关于拳头代役的出场纪录了，哦，十年后就十周年哎，
哦，好快，都是变成很棒的回忆。对啊，那我看事无其声应该真的很想要这次的猜拳选拔吧。我当初也真的蛮想，所以我可以理解他们。我第一场我也在想，我好想给他一个机会，但是我当然我也想赢，但是就是我可以理解他的敬意吗？跟我猜拳的，就是有一半的心就是啊、哦，好想让他赢，有一半是哦，我也想要进去八强哦，怎么办？四期全部没上，有点可惜。对呀、啊。二期也只有一进啊，对不起，一进，我爱你。不行，卢卡，你要想我后辈。吴奇生时间还很多，但你已经没时间了，是没错、啊，对啊。但看，我也看到他在发抖，然后就他看起来真的很紧张。如果我是后辈，比我大十几岁的人。突然扮成的，然后就一直这样，我也一定会很害怕，真的不好意思他了，会不会是你太恐怖？一进他几岁？对，大家多多关注他一下。吴奇一进来就猜一上选拔，真的蛮有趣。气势上你已经赢了，反正都是运气，也不是你可以决定的。你们上台。你们上台紧张啊？上台经验很少啊？他们上台经验很少。对，卢卡上台很紧张吗？宣布毕业那时候真的很紧张，但是猜拳大会那时候一点都不紧张。但是嘉义很有姐姐感啊，对呀、啊。我跟你们说，我原本。其实我有两个那叫什么两个道具，一个是扇子，然后一个是这个。话说我的扇子跑去哪里啊？算了。然后我原本一直都没带这个，因为想说我怕被公司骂，结果我看那个第一名的嘉一他直接拿枪，所以想说哦，那就没关系，那就没问题了。对，那就拿这个。对，因为这个其实是烟，是就是古代复古的烟嘛。对，就是 Audrey Hepburn 拿的那个。但这个比较有感觉嘛。现在也没有人用这个了。对啊，所以其实蛮多人看不懂这是什么。就是这个变成妈妈桑。其实我蛮感谢阿潘这样跟我说。是真的蛮好笑的。我的扇子啊，有了，对，所以我后来准备了两个道具，对，一个就是我原本想说毕业之后再发这个照片，道理我都懂，所以卢卡的肢体为什么那么长？但我从最后一排看，应该会以为是魔术棒，本来就是歌星拿的，对。这扇子真的很真超好看，对啊，很好看的。其实很痛哎，怎么办？我昨天不是哭得很惨吗？然后是不是我的哭脸都被你们看到啊？超好笑，我应该要这样哭，我都，你哭都被看到，哎呀，真完没什么，真的追不了。哎呦，确实看得到，看不清楚，因为我是看我这样看不清楚你们，我没看到可恶的柱子，其实还蛮清楚的。想说你为什么要扯？哦，我那时候我抱一脸，我就抱哭了。我以为是你要观测人设，没有，我一直看的时候我也是这样看，哦。我就加油，帮他们加油的时候，我都这样
打气。然后哦的时候，哦哦哦，然后拍手的时候，我也都是这样拍手。妈妈才在守护最后的尊严，对。没看到，怎么没有直播？对呀、啊，这次没有直播，好可惜。嘿，最后决赛大家都下台战比较有趣，希望结束花絮，难怪会像妈妈声。哎、欸，真的很热，跟你们说，台上我真的狂热，很热，我一直爆流汗，但是隔壁的祖祖他看起来很冷，然后我就一直抓他的手，对，昨天超热的，对呀、啊，街舞比赛好久，对，你念那样热，面看起来很热，冷气一点都不凉，对呀、啊，然后我就一直看表演，一直。好久啊、哦！结果今天变很冷，对，今天就很冷。这个没什么风，说实话。对，好，下次握手会，一部吗？就是目前还没卖完的那部，我会穿那件亮亮短短啊，我会穿妈妈伞啦，我会穿妈妈伞衣。咪咪跳完就在叫热。超好笑，对呀、啊，偷小睡一下，无常官员也超了，我一直流汗。话说，你握手会有什么道具？哎，对，其实但是握手我戴那个手套会不会不太 OK？ 所以搞不好握手的时候把那个拿掉，然后就这样握手。然后我的黑色羽毛一直掉，好烦哦。昨天猜拳的周围好有趣，很多人有我跟盛元还能天通行啊，通行感。第二步，对，我要水一步，直接叫他妈妈伞，对，虽然不是，你的手套到底有几层？一层而已啊，一层。想到有次合照会，你一直脱手套，哦，对，没错，你参选前要拿右手出来，很有趣。对，想说这样看不到，这样步的时候。然后被羽毛遮到，然后就是被他们问，哎，卢卡到底是出石头出剪刀，想说这样会比较不好。对，我就认真想一下那个，你看就是剪刀石头布，啊，卢卡是出布吗？还是剪刀？就是怕大家会，就是看不清楚，对啊，这样，还有。这是剪刀吗？这是出什么？这样才有模糊空间，不行，想说为了公平，不行。今天公园搞不好有人剪断我的黑色羽毛。嘿汪汪啊！对啊，他是这样出吗？但他有说他出的他想出的是剪刀。不过那次是输的，对对对，这样可以跳个黑天使。对呀、啊，这个很适，其实这件衣服很适合表演。刚刚有人说很适合跳 Nobody， 对呀、啊、，Nobody，Nobody， don't you？ 我应该要拍 Reels， 但昨天真的太累了。我想说，我们今天集合是八点，昨天集合是七点半，哇！好早，高跟鞋感觉很难跳，对，而且彩排的时候那个高跟鞋坏掉，我就跟公司借一下强力胶，我在许愿，拜托不要再坏掉了。昨天看到变装二四七超赞的，对，对啊，要拍一下 Nobody， 可以，有机会再拍 Real， 但是拍那个之前我一定要拍水手服。水手服影片，对。然后有人睡到十点，我那天是我彩排，你彩排也到很晚，然后很早要集，然后隔天又这么早，我根本没睡到。我礼拜六真的没有，好像只有睡三个半小时吗？实际上，
我有吃睡眠药，但是因为我一点睡觉，然后5点半可能要起床，但所以就是不能吃持久的睡眠药，因为那个是那个吃了那个会困6个小时，对，所以我就没有吃，结果我5点就自然醒，原本还可以再睡一点点。昨天的跳舞部分，我脑袋中只想到“群魔乱舞”4个字。西卡诺哥会先，对，西卡诺哥先。你现在脑袋有没有卡卡的？有一点点，但今天终于可以好好休息了。对，昨天表演歌我演差不多。好热。然后今天我应该有睡5个小时，但还是很少。我好想要至少睡6个小时，所以脑袋真的转不过来。而且昨天晚上是我写这个，所以很写了很久。嗯，没关系，都结束了。谢谢你们来看我们的公演，然后也恭喜抽到猜拳大会的大家。今天应该可以睡很饱。卢卡，这套很贵吗？全部800多，鞋子啊，不包含鞋子，对，就是丝袜、衣服、手套、扇子、道具，然后这个，然后头饰，全部800多。明天有工作吗？有练习，但不是酒单的东西。那不贵，淘宝的吗？你们在虚影吗？虚影买的，对。哇哦，还好有买到票，可惜我位置是周6场。嗯，啊，好位置噶，是噶。你23号那个哈典娜是什么？哦，那个啦，饮料，吼吼。对，吼吼，因为那时候还没公布，所以想说比较神秘一点。对，然后好像过不到一天就公布了，然后我一直没改，就想跟你们说这天可以跟你们见面的概念。神秘活动，没错。好，我今天的直播差不多到这里了，大家早点休息吧，我相信你们也很累。因为真的很久啊！谢谢上元送的居居泥，不是很久，这几天真的很早。吼吼不能到，心疼在。好的，谢谢。今天去吼吼才发现松山文创园区附近，对，没错。还在高铁上看到你就不累了，谢谢。お疲れ様でした。ありがとう。你很棒，大家都很棒，谢谢你们。然后我新的。算是公式照吗？哦，谢谢关于的戳戳你，谢谢。哎，我好喜欢我新的公式照 ，Shiny 那件。报告，我周3桥到9点能放我过去，我到了。好耶！波姐在睡觉吗？没有。Oh my god！ 谢谢雷军的最爱就是你，我见，谢谢。这是毕业快乐的意思吗？还是恭喜选拔吗？还是谢谢你，谢谢雷军的我姐，不愧是学长。妈妈桑跟你说谢谢。等一下笑笑都可以看到。哇，难得回去好开心哦！毕业的海藻，哭得很假，我没有哭啊。就是我说这样假哭也被发现。这样牙齿感觉黑黑的。
啊，但还是真的谢谢雷军了，今天没眼泪了吧？说实话，也不不知道怎么讲，但听到 T 组他们都没哭，有点难过吧？对啊，我还是舍不得他们呢。对呀，没关系，别我还在，只要你还在的话，谢谢。真的毕业那天，我会去物美万颜色水火箭，是说六周年演唱会呢？我不知道哦。心里要是需要时间整理一下，也不是这个意思。他们在厕所偷偷哭是吗？所以晚安，我可以等你毕业后再丢吗？这就看你们了。安安先破防，没哭可能是心里掉试过了，你们还是可以联络吧。对啦，没错。我不想给好言抽怎么办？就算你毕业，我也会继续支持你。谢谢，强制不哭会得内伤。嗯，但是谢谢你们了。不管我做什么工作，希望你们会支持我。嗯。搞不好我真的当妈妈桑，啊！但我不能喝酒哎，是不是当妈妈桑一定要能喝酒？那我一定支持，那很贵。可是我不喝酒，我也不喝酒，妈妈桑不一定要喝。可是不是那个客人都叫妈妈桑喝吗？妈妈桑也喝一杯啦的那种。然后通常客人请的酒都不太不是不能拒绝吗？去不点小姐点妈妈的，只是想给你特别毕业涂装，我再想想怎么秀给你看。对呀、啊，我会把第一次酒店借给你点，雷军点香槟塔。对，可是妈妈想通常是不是都是年纪很大才会当的那种？搞不好我三十好像太年轻了，40岁，我40岁的时候搞不好会当，也有年轻妈妈桑哦。真的吗？你开店就是哦 ，OK， 我开店就是年轻的妈妈桑的，不要说是不是不年轻，看手段如何吧。目前已经大概设计好。这么年轻不会被叫妈妈桑了吧？那我要去找妈妈桑玩耶！ Yeah! 我们一起喝果汁好不好？因为我不能喝酒。卢卡姐姐桑，对，卢卡姐姐桑，卢卡姐姐桑想喝可乐。哦，对，今天话说今天那个小晴请我们喝50元，好开心。会有马铃薯炖肉吗？我要下酒哦。对呀、啊，可以，我可以自己开日式餐厅。妈妈想出题就嫁给卢卡。什么口味？冰淇淋乌龙吗？对，因为他说他请我们50元，但我平常不会点50元，所以我不知道50元有什么。然后安安说他要冰淇淋红茶，啊，冰淇淋乌龙茶。对，然后我说哦，那我跟安安一样。那应该都融化了吧？嗯，来的时候还没融化。对，是说全家要出奶昔机台了，很棒，可以期待，真的。今天应该很多人找你拍照吧？啊，跟你说没有，完全没有哎，就好像只有面面跟子萱。好像是，嗯，就是我们到公司之后再拍，就是真的没有，真的没有，真的没有，因为可能大家都忙着下一场公演的关系。嗯，没关系啊，公布宣布毕业而已，不是真的要宣布，不是讲错，不是这个月是最后一次，对。果果就对，我们就排队，然后一个一个拍照。
姑姑在利夫 ATM 哦，对，这次好像是就是服装姐姐为了她准备的，对，好像是颜色是她选，然后这里不是有那个格子的 ribbon 吗？然后那个就是很有 AKB 的感觉，到时候希望你也很美。我也是，我也不是，可是这次是因为只有果果一个人，但是我们就是有目前确定的有五个嘛，对，果果跟你合照好像好是他太高了，没办法，最后一天才是我哭的时候。果果这次不是业配礼服，这次真的不是业配礼服，对，所以卢卡毕业可以穿婚纱吗？如果我要结婚的话，他应该不会，不是婚纱。对，我们在想，我们人数很多，所以搞不好没办法有那种自己的衣服。一装姐姐又要大的，对，好，我真的要关直播了，谢谢你们，然后谢谢雷军的火箭，哎呀，都在骂。那下次见面是23号的吼吼，对，然后礼拜六跟礼拜天的握手会，是这样吗？对，好，那我念一下吧喽。真的谢谢这几天，真的谢谢你们。然后虽然我已经宣布毕业了，但毕业不是结束，是开始嘛？对，唉，但还是有点舍不得啦。舍不得这个团体啊，还有很舍不得你们，但还有至少有我九单宣传期，我应该还是会出现，应该说就算我不想出现，应该一定公司一定会让我上的。我有那个预感，搞不好我们已经毕业公演跳完了，我还在宣传，有可能，而且听说，谢谢送给啾啾你，现在不是大家都猜这个单是舞蹈单吗？我现在有点担心，如果是舞蹈单的话，真的会很辛苦。I know you know， 但是都嗨了。明年的生日会呢？不知道哎，都再看看吧。期待之后看到更多不同的卢卡。谢谢大学姐。但生日会吗？其实我相信，对现在的现在除了依萍跟艺琳以外，还有四月生日的人吗？有人。都说要缺很多练习了，好像有吴奇，好像有一位，那三个人嘛，那这样的话，他们应该不会想要我跟我吧，除非他们分开，如果可以自己办一场了吧。对呀，想说如果那时候我已经可以毕业的话，我自己办一场会不会比较好？对，所以包下后台一场大概要多少钱？我就问。我发现最近的生日会的周边商品都好好看。对，现在不觉得我们三四月一起办觉得好浪费吗？应该要分两个。这样我们周边也可以做很多，做更好的，然后，包专场可以抠，怎么还没关系？从你们那个月开始提升质感，对，就是因为没有水啊。然后有人可以一个人办，然后就是对啊，周边就是可以做好一点。你思考的时候的扇子好顺，扇子好专业。四十五期还有一个三月的，应该一起办。三月的应该是三月的自己办，
然后四月应该是四月，对啊，分开周边可以更好，对啊，更华丽，可以安心的嫁给陈子豪，所以真的太浪费，所以真的是不知道要干嘛，对啊，分开办的周边真的很棒，但你们的抱枕就是最好卖的，就是我们如果分开，假如我跟艺琳、艺萍、佑恩的话，我们也可以各一场做自己的枕头，然后可以再做可能拍就是立德嘛，亚克力的那种，或是也可以做别的东西，但也不一定全部都卖完，对。但抱枕我舍不得打开，但现在有个人没了，你要宣布了吗？什么意思？啊，有个人没了，我不知道。我后面一颗一颗卖一千都有人卖哦，真的、哦。也是考虑市集第一次办的话，有你们场合比较适合，是没错，但我觉得有点可惜。就是我们可以分两个，但是我们可以去帮忙他们，然后我们那两，我们也他们也可以来帮忙，这样就是一次开啊，但也不一定全部都会卖完，对，好可惜。好，没关系，你都已经过了，对，啊，好多红包我嘛，谢谢大家。对啊，就是像面面一样，就是帮忙主持之类的，其实也不错。嗯，怎么办？红包你们想要吗？不然，好，我先念版好了，我先念版，对不起。一首今天的第十名，第十名是君正525，谢谢君正。第九名是哈先生，谢谢哈先生。第八名是阿叶，谢谢阿叶。第七名是冠宇，谢谢冠宇。第六名是翠，谢谢翠。第五名是妮妮，谢谢妮妮。第四名是欧比王，谢谢欧比王。第三名是盛元，谢谢盛元。第二名是强哥，谢谢强哥。然后今天第一名是送我火箭的雷军，谢谢雷军。噔噔噔噔噔，谢谢。要吃甜点了吗？我在想，哎，我这里好酸哦，是不是因为没睡觉的关系？你有好好睡觉，所以就是肌肉很酸。今天可以吃，好，但过了几天之后，我们要拍照。所以其实也还不能吃太多，嗯，对呀，啊，总而言之呢，我还是会加油的，所以希望你们，就算我毕业，希望你们不要离开，嗯，好啦，今天我的直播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晚安，拜拜，晚安，拜拜，拜拜喽，拜拜。